嗨，各位树菇们，我陈武啦，欢迎来到树菇三十一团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 Sony 的新旗舰 Xperia 5。陈武 ，Give Way！ 好啦，我们今天呢就是要来为大家介绍我们 Sony Mobile 最新的旗舰手机 Xperia 5。那这一款手机呢，其实我们整理出了五个特色，然后还有呢也会跟大家介绍一下它跟 Xperia 1有哪些不同的地方。那可以先请陈武帮我们介绍一下，说它的定位有什么地方不一样的地方吗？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是说 Xperia 5是 XZ3 的后继机。它的定位就是在旗舰那边。那如果是之前发表的 Xperia 1的话，它的定位有点像是 XZ2 Premium 的后继机种，就是超旗舰，所以大家可以把它做这样的区隔。或者有些人也认为说 Xperia 5好像是 Xperia 1的 Compact 版，就是小只版的。No， 绝对不是 Compact 版，因为它呢其实里面搭载的功能都是非常的旗舰。其实以现在的手机的标准来说，它的尺寸以及它的大小其实并不像以往的 Compact 那样子。对，因为 Compact 大概都维持在5寸以下的大小。那你应该也觉得这样子的大小对你来说，握起来会比较好握吧？对，因为像对小手的女生呢，单手操作还是会觉得可能上面右上角啊，或是上方，可能有时候还是会按不到。但是 Xperia 5呢，就刚刚好。没错，那它接下来有五个大特色，分别是 A、B、C、D、G， 我们就请大家来一一介绍吧。是，首先呢，我们先从 A 开始。相信大家都知道呢 ，Xperia 1以及 Xperia 5都是采用来自 Sony Alpha 相机的技术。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它的镜头分别是16-26-52mm 超广角一般标准。然后还有望远镜头，那这三个镜头呢，可以让你在不同的情境下去做搭配。没错，那这次一样搭载了 Alpha 相机部门的哪些技术呢？就是在 Xperia 1加入的首创独家的人眼追踪对焦功能。那这个功能呢，就可以让你呢，不论是边走边拍，或者是呢转圈，或者走路，你都可以拍出呢非常清晰的照片。而且呢，它是采用的是 FPS 连拍功能，而且呢最多可以拍到100张哦，是不是非常的厉害呢？没错，它每一秒都可以自动重新曝光。然后重新对焦，那这次进步的就是说，它每一张照片好像重新计算了三次嘛。是，所以呢，它就不断的帮你校正曝光。那这次还有多的就是会有一个拍照时候的摄影建议嘛，就是说如果你拍的时候糊到啊、晃到的话，它就会问你说，你这张照片要不要保留或者是删除嘛？我觉得也是一个蛮实用的功能。它跟 Xperia 1一样，还有的就是包含了之前的肉降噪，或者是它在夜光下的表现、光学防准症都一样有。不过没有的地方在于说，主镜头感光元件少了一个 DRAM， 所以它没有办法拍摄96fps 的。超慢动作录影嘛 ，B 是代表什么意思呢？它的特色 B 的话呢，就是 Bravia， 也就是我们的荧幕啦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其实呢，在 Xperia 1以及 Xperia 5呢，它在荧幕上其实有一点点不一样。那这边可以请陈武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好的，那在荧幕上的两只手机其实最大的差别，第一个是尺寸，大家可以看到的嘛 ，Xperia 5是 6.1 寸 ，Xperia 1是 4K 的荧幕，那这个是21:9，然后是 Full HD Plus Plus 的荧幕。然后之前有的技术，比如说 X1 for Mobile、BT2020 或者是导演模式，它也一样都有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它呢就是有 X1 for Mobile， 大家可以呢测试看看，就是有开跟没开，你觉得反正画面真的是差非常多，看那个画面就非常的享受。那导演模式呢，则是呢让大家可以原汁原味呈现出导演呢当初呢他在设计这个画面，还有他的色彩的表现美学啦。对，所以用白话文就是说 ，Bravia 的技术让这支手机让你在看影片的时候呢，就好像有剧院般的那种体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 C 呢 ？C 代表什么意思 ？C 的话呢就是。C 的话呢，就是 Smart Pro， 也就是呢专业级的电影录影功能哦。其实你可以看到，像在录影的方面，在 Xperia 1就加入这个 Smart Pro 的功能。对。那这个 Smart Pro 可以让你拍出就是电影感的影片啦。那在这一次呢 ，Xperia 5它也去做了一些优化，比如说呢在对焦方面啊，或是收音等等，都有去做一些调整。没错，我觉得最有感的就是以前对焦的时候，你要自己滑那个滑轨才可以调整那个对焦点。那现在有那个自动，我觉得对有在拍影片来说，你就会知道这个功能其实。也可以差很多，对，推荐大家一定要试试看 Smart Pro。那听说 D 代表了两个特色，为什么会有两个呢？那大家把它讲一下。第一个呢就是 Dolby Atmos， 还有呢 Design 这两个，其实呢杜比全景声就是让大家呢在看影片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那个来自呢四面八方360度的那个体验，你就觉得戴耳机呢，你刚在偷笑嘛。拉拉有一个小秘密是说，他只要戴上某一个真无线耳机，比如说可能Sony降噪豆之类的，就会变身成狂野拉拉嘛。哦，那变成狂野拉拉以后呢，一样可以享受到 Dolby Atmos 的那个环绕。
绕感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让你呢轻轻松松可以把手机，那再加上呢你的耳机，就可以变成一个个人式的家庭剧院的感觉。那再来呢聊聊 Xperia 5 Design。那香拉拉呢最喜欢的就是这个离光红，你可以看到它的颜色呢非常的漂亮，然后还有看一看，让你觉得非常的透光，好像就像是镜面一样，非常的漂亮，而且握在手上就觉得像是一个时尚配件喽。这的话呢，也就是玩家们最爱的 gaming 游戏增强器。这次新增的体验就是让大家在可能上班不行下班玩游戏的时候呢，比较不会被 LINE 的通知或者是别人的电话所干扰。那也新增了一些，比如说可以连续截图的一些功能。那这些功能听说之后 ，Xperia 1也会透过软体更新增加，对不对？那其实 Xperia 5有这些特色，大部分都跟 Xperia 1一样，而且之前拉拉都有很详细的介绍过。那大家可以点击像我们右上角的资讯卡，对这边去看一下我们之前的影片哦。那我记得它的售价是25990元，对不对？那跟 Xperia 1的30990就差了大概5000块。是。那大家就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去挑选自己想要的机子啦。但是也别忘记呢，它这一次啊在首购以及预购的时候呢，还有送 Xperia Ear Duo， 这个我觉得加上去就是非常的豪华的享受哦。没错，如果对预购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点击我们资讯栏底下链接去看一下哦。大家呢一定呢在10月初的时候，赶快呢到 Sony Mobile 专卖店去体验看看吧。大家也记得在底下留言说拉拉变瘦了，或者是拉拉瘦了，让他赞哦，跟他 give me five。